美军正式下场，打破伊朗美国45年的默契，全球经济的石油核弹霍尔木兹海峡这回危险了。6月22号，斗王突然宣布派隐身轰炸机炸了伊朗的3处核设施，给眼看陷入消耗战的以色列擦屁股。这是美国40年来第一次直接轰炸伊朗本土，而伊朗则表示你来晚了，原料都已经转移，还史无前例地宣布美国所有在中东军事基地都成为合法的打击目标。外媒对此的第一反应是霍尔木兹海峡这回危险了，全球油价要开启狂飙模式了。未来6个月，油价很可能翻3倍，从60多飙到200美元一桶。因为只要稍微了解美伊围绕着霍尔木兹海峡的相关历史，你就会发现，原来在旧能源时代，撑起全球经济的石油格局，居然是建立在2个仇家的默契之上，而且早就已经脆弱不堪。大家好，这里是小姚说商业。随着以色列被伊朗拖入消耗战，美国突然下场轰炸伊朗，这听起来就像是这小弟闯祸了，大哥出头的一个寻常戏码。可是全球石油格局却是如遭雷击啊！为什么呢？答案就是最多控制全球1/3石油的霍尔木兹海峡。说了你可能不信，虽然说美国、伊朗跟仇人一样，但是双方40多年来其实保持着一种谁也不首先开火的默契。美国从来都没有直接打击伊朗本土，伊朗呢也从来都没有封锁霍尔木兹海峡。因为伊朗虽然没有核弹，但是他的手里却握着霍尔木兹海峡这个全球经济核弹的钥匙，而且呢还是美国亲自交给伊朗的。从地图上看呢，我们就能够看得很清楚，霍尔木兹海峡呢3面都被伊朗包围，连对岸的阿曼都在伊朗火力打击范围内。早在巴列维时期，美国就默许还是盟友的伊朗立法扩大领海，和对岸的阿曼一起获得了控制霍尔木兹海峡的合法性。为了笼络伊朗来帮美国守住霍尔木兹海峡，美国呢还大方的给了伊朗 F-14熊猫这种制霸天空的战机，这是连英法都没有的待遇啊！伊朗通过霍尔木兹海峡帮助美国拿捏波斯湾的一众土豪们，完成了石油美元的双保险布局，盟友地位也不亚于今天的日本。但是1979年伊朗伊斯兰革命之后，美国最亲密的巴列维王室被推翻了，霍尔木兹海峡的形势呢就变得非常的微妙了。一方面呢，伊朗嘴上反美喊得凶，但的确不敢跟美国硬来，连美军在海峡附近打掉伊朗客机，这伊朗都能够选择隐忍处理。1984年，伊拉克袭击伊朗石油码头和油轮，目的之一就是想激怒伊朗来关闭霍尔木兹海峡，让美国下场打击伊朗。结果呢，伊朗非常克制，只打伊拉克的油轮，还保持着海峡的开放。而另一方面，美国虽然掌握波斯湾绝对的海空优势，但也害怕着伊朗乱来呀。所以说呢，双方都是小心翼翼地维持着海峡的稳定。唯一一次大打出手是1988年，当时美国的一艘军舰不小心撞上了伊朗的水雷，美国就出动航母击沉了伊朗2座海上石油钻井平台和1艘护卫舰，但却放走了另外1艘，算是点到为止。伊朗不封锁霍尔木兹海峡，美国海军呢则对伊朗绕过制裁，在海上悄悄出口石油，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2019年4月22号，美国准备取消对伊朗出口石油制裁豁免，伊朗马上就提出了关闭霍尔木兹海峡。显然呢，双方早就已经形成了某种默契，你不封锁海峡，我就不直接打你。这40多年来，正是这种默契，才有了如今中东各国靠着石油发家致富，欧美控制金融钥匙，收割全球，亚洲负责物资生产，快速工业化的一个全球经济格局。但是随着这2年中东局势越来越乱，这种平衡也越来越脆弱。如今呢，被董王突然打破了。即便伊朗没有开始真正的动手封锁海峡，但是全球市场40年习以为常的心理防线也已经被打破了。全球油价格局也必然会进入到一个常态化的动荡模式。那最吃亏的到底是谁呢？我们一个个来分析。对于美国呢，油价上涨，通胀上升，老百姓吃亏，美联储承压，美债危机重重。可是毕竟美国已经不是实体经济为主，不再是全球第1大石油消费国，而是出口大国。油价上涨还能够让能源利益复合体大赚特赚，难保特朗普不会在利益集团游说之下兵行险招啊！不顾霍尔木兹海峡和国内通胀，继续的给以色列来收拾烂摊子，迅速拿下伊朗，进而控制整个中东。对于伊朗呢，即便霍尔木兹海峡被断，自己依旧可以通过幽灵轮船出口石油，全力推动出口，还能够在对美国、以色列的长期持久战当中，拿捏沙特这些波斯湾石油出口国以及中国这样的石油消费大国。那有人就会说了，伊朗或许会看重中国的面子，不去封锁霍尔木兹海峡，但事已至此，伊朗已经被美国逼到死胡同了，核谈判也告吹了，霍尔木兹海峡作为石油核弹，迟早是要被当成对外换取支持的一个筹码。
可以说，美伊两个石油出口大国都有利益动机，主动地打破霍尔木兹海峡的默契，让全球石油供应格局和过去的40年的格局彻底地说再见。那么压力最大的是谁呢？除了沙特的这些波斯湾石油土豪，当然是全球第一大石油消费国的咱们了。中国56%的进口石油呢，都是通过该海峡来运输的，然后呢又被马六甲海峡来卡了脖子。这些年呢，中国在中东、东南亚各种布局，又是挖运河，又是建港口，又是建设陆上石油管道，政治地缘经济手段用了很多，但是都没有办法真正的绕开美国在波斯湾的布局。因为其中不但有美国和盟友的配合，还有美国和看似势不两立的仇家伊朗几十年的这种微妙的默契，利益关系错综复杂，宛如迷宫。很难想象，中国经济这么多年融入构建的全球化外循环经济的努力，就是建立在这么脆弱的平衡之上的。幸好钱学森当年就说，中国要绕开燃油车，提前布局能源汽车转型。如今，中国已经手握光伏、特高压、新能源汽车、稀土永磁、水力枢纽等些电力时代的大国重器。虽然面临油价飙升带来的经济困难，但是也迎来了全世界被迫进一步的向新能源转型的超级机遇。正是这种从物理学基本理念出发的战略科学家思维，让中国得以有机会真正的从技术底层来摆脱能源卡脖子的困境，开始加速的走出旧能源时代错综复杂的利益迷宫，构建自己主导的全球经济秩序，从而真正的绕开霍尔木兹海峡。从关税到石油，全球经济在董王带领下继续走向乱纪元。对于中国而言，一次在混乱中重构新秩序的全球化长征，显然已经不得不出发。小杨说商业，知心理性，更懂人心。